鸡缸记忆，小草实在是并不小。娃娃，啊，你举这个家刀爱做啥物？我爱割草。割草，割草。啊，你水给割剪安怎割草？爱割草举这款的割剪你看哦，割剪的割安怎写？割剪的割，呢？割剪的割啦，这个就是。但是我爱割的草是这个草哦。哈，你爱割的草是这个草啊？我笑。